3只小猫咪马上要第一次见面了。你来啦！我静拉迎接的了。嘿，你怎么趴这儿了？你去找那大哥哥或者大姐姐玩去，找大哥哥玩去。啥意思啊？要反抗我？班的给鸡腿子看看。你把你鸡哥吓跑了。给你。你就跟我厉害。对，上。还狂吗，腿哥？玩去吧。小猫你怕什么呢？你呀给它压够呛。小哪儿看？静拉准备狩猎肉包。静哥拉，肉包都来你身边，你刚出动。这俩人玩的挺好，互相狩猎。到鸡腿就害怕，哎，你还躺这儿了。Later， 不知道腿哥跟这儿练什么武功呢？给人小腿猫卖萌呢，开始装深沉了。不知道，我都给你拍下来了。静拉在跟这儿看着他俩，没拍到。鸡腿子跟下班那个伸爪够肉包。我想飞得更高。总体来说，他们相处的还不错。他要上去，跟你的哥哥说再见吧。今天的相处时间到了。这以后是你的小毯子，先让他慢慢接触几天，就可以放在一起了。真淘啊！腿哥得赶快看那小店了。跟你金哥也说说再见。